我终于找到小猫了，它是在笼子里面的小猫。我这个猫粮我在山东2000公里带过来了，今天终于有用武之地了，吃吧，快吃吧！你看我喂的你，是我喂的，你看我还哎对，是我喂的你猫粮哈，你吃的是来自于山东的猫粮，跨越了2000公里啊，感觉它挺饿了，吃的狼吞虎咽的。小猫投喂成功，我又把猫碗给它放碗了。刚才那一碗它狼吞虎咽的就吃完了，我又给它放了一碗。小猫咪，你快点吃吧，我要走了，再见。你要记住，是有一位山东的人给你投喂的猫粮。再见，小猫咪，再见。